真好气的阿嬷要来向大家问好，大家好。我今日要来小解第19篇。什么是无可能的毕爸爸？毕加索医师的故事。即马先来感谢送我即套新出版的为美国买转来2本绘本故事，内底有台语版的、华语版的、英语版、挪威版的，叫我爱读台语，互大家听看卖。首先，要来小解毕加索医师伫个1954年伫挪威读到医学院毕业了，带着伊的牵手来台湾，伫咱台北乐生诊所做这个麻风症的治疗患者。伊伫个1960年即几年，因为咱台湾真侪囡仔去得着小儿麻痹，无预防针好注，所以得着麻风症甲小儿麻痹的真侪囡仔。记忆中，阿公阿嬷一直毋甘这囡仔是安怎拢一骹一手呢？当时都是无预防针好注，所以去感染着。毕医师伊就甲在阿公阿嬷讲，倒位有需要，我就去倒位。伊一直甲世界目看有即个小儿麻痹的预防针，要来台湾甲这囡仔注预防针。但是经过一段时间，真歹目折，尾嘛是美国第一次送咱这个小儿麻痹的预防针，就是自安尼，咱感觉毕医师的伟大精神的奉献，互咱达到钦佩。毕医师伊就看到一个真古锥的囡仔，细汉得到小儿麻痹，叫做娜娜。娜娜这个小妹妹，就是小儿麻痹无法度好起来，拢伫涂骹咧练。伊听到伊的哭声，甲伊的不满甲不安。伊就摕着伊的手巾去甲拭目屎，甲拭鼻水。甲伊的爸母讲，伊要带娜娜去医院做医疗照顾的工作。抱转去，先做娜娜的骹擦片，用骨的手术，甲矫正。娜娜歇一段时间，豆豆好起来，所以娜娜即马会当穿铁衫，嘛会当穿着铁的学行路。我讲到这，大家说谢。要请即本册，请去基督教的公报社去买就有多谢。